马云既然对钱没有兴趣，为什么要放高利贷呢？当年赵薇跌下神坛后，马云直接翻脸不认人，现在马云被罚128亿，背负了一身的债，这次终于轮到赵薇翻脸不认人了吧。很多观众都说，现在的年轻人呢，就是给马云费的，提前消费，背负一身的债。从马爸爸到跌落神坛，马云到底哪一步走错了呢？当年马云在最巅峰的时候，被记者问了一个问题，你人生中犯下最大的错误是什么？马云说创立了阿里巴巴，后来马云又说，我对钱压根就不感兴趣。对于这两个回答，很多观众啊都觉得不疑惑，毕竟马云是因为阿里巴巴才打响名声的，从此走向人生巅峰。很多观众啊都觉得马云很装，不过有钱谁不装呢？只不过这一次马云有点装过头了。马云之所以跌下神坛，第一是因为涉嫌垄断经营，很多商家们只能被强制从某宝购买东西，这样的行为已经大大的剥削了人们的自由。还有就是某宝上真货假货鱼龙混杂，对于这一方面马云并没有管太多，其实这也是马云的失足啊，导致很多观众花大价钱却在网上买了一个假货回家，最后还没有人管。这样的事情真的是太多了，还有不少观众觉得马云为了自己能赚钱创立了花呗，这可害了不少人。年轻人本来就控制不住自己，很多时候都是冲着花钱一时爽，还钱火葬场，导致现在有不少人欠着一屁股的债。每个人都会用超额，还了之后又会用，压根不知道什么时候是个头。除此之外，马云为了能把公司运营得更好，还采用了996的工作形式。在那段时间，很多马云公司的员工都提出了反对意见，闹得最大的就是马云垄断市场的行为。这一做法不光让马云背负了128万的罚款，还让马云就此彻底翻车。不少观众曾经还会叫马爸爸，现在压根视他为仇家，之前所堆积的怨气一瞬间全部爆发了。俗话说得好，墙倒众人推，马云这一例子再明显不过。其实年轻人啊，使用花呗一行为纯属于是一个愿打一个愿挨，你要是把花呗给关闭了，就不会用超额了。如果你自己都不能控制自己，抱怨马云也是没有用的。马云还被爆出多次不为员工着想，一味让员工成为他的赚钱机器人，你们觉得马云做错了吗？